안녕하세요. 아시아 경제 TV 코인 인터뷰 시간입니다. 저는 진행을 맡은 정준입니다. 자, 오늘 코인 인터뷰를 찾은 아홉 번째 게스트는요. e스포츠 체인의 패치자오 대표님이십니다. 첸테왕 원먼야오칭러 e스포츠 체인의 패치자오 대표. 정진님, 안녕하세요. 안녕하세요. 환영합니다. 어, 안녕하세요. 안녕하세요. 哦，oh, 请向 Queen in Interview 观众简单介绍一下。好阿 n i k z o 啊，uh, 我是来自中国的这个 E-Sports Chain 的创始人 Pichy 赵、uh,，然后今天非常荣幸的能够在这里接受大家的采访。Uh, 嗯，好，我昨天呃，我听说你昨天来韩国，嗯、你不困吗？嗯 啊、呃，还好还好，昨天差不多凌晨到的这个韩国嘛，对、哦哦、对对对对。但是今天感觉这个韩国的空气是非常好的，啊、是, <laughs> 是是是是是 <laughs>、呃，太好了。对对对对对。啊、好，哦、呃，我听说 E Sport Chain 是来自、嗯、呃中国的腾讯，中国腾讯人才。嗯嗯 呃，聚集并制作了硬币，对吗？啊、呃，是的，是的。我们的呃核心主创团队呢，基本都是来自腾讯的。哦，是。那像我呢，之前是在腾讯的视频，嗯、然后做这个节目的制作呀，还有整个的这个一些产品的事情。嗯、然后我的 partner 呢，也也是来自于腾讯的然后有腾讯非常资深的这个技术开发啊，哦、然后还有一些这个腾讯负责这个市场的一些同学，哦、这样我们组成了这个现在的这个 e s p o r t Chain 的团队、嗯、啊、嗯。他们互相友好。 啊，是的，是的，啊，是我们在这个怎么讲？我们在腾讯的时候呢，基本上大家都是非常好的伙伴，嗯，然后呢，又因为我们本身是在做 e s p o t s 那所以我们平时会有一些开黑啊，嗯、很好的这种互动啊，这样的。啊，<对>是吗？嗯、我真的很期待。<laughs> <laughs> 好，那那关于 e s p o r t Chain 讲一讲，首先呃，关于 e s p o r t Chain，请您简单介绍一下啊。 A Sports Chain 呢，Ch 的是我们呢希望呢，因为我们之前在电竞领域也做了很多年嘛，那我们在电竞领域也开发了一些这个给到用户去服务的 APP 啊，这样的社区产品，还有一些是给到整个行业去提供他们的大数据的解决方案。但是在这个过程中，其实我们是有很多的呃行业的问题是不能够很好的去解决的。 刚好呢，呃，区块链的技术其实是很好的，能够让我们过去的一些想法、嗯、能够在现在有一些更好的落地，去解决一些行业的问题。所以这样的话呢，就是这个 EOS s p Chain 就从这种环境下诞生出来。那核核心上来讲呢，EOS s p Chain 呢就是来去啊、呃，我们叫做这个电子竞技行业的信任基石。它是来去解决行业的呃各个环节之间的一些问题，比如说啊、呃，赛事组织者和这个比赛的这个、这个、这个之间，他们会有一个这个互信的问题，还有一个去中心化的问题。嗯 那还有一些，比如说啊，像电竞里面，它会有很多的明星。那这些明星，他们他会有一些自己的这个 IP 的东西。那这个 IP 的东西呢，在互联网时代的时候，其实是很难有一个呃对他们的这个品牌有一个很难有一个很好的保障的。所以在这个层面呢，我们也去做了很多的功课。那希望呢是通过 E-Sports Chain 这样的一个产品，能够去在电子竞技这个行业里面重新去定义它的整个的价值链条啊，来实现这个整个的电竞一个良性的发展、啊、嗯，好。 那你为什么做到 e s p e r e i n 还有它与区块链结合以后带来什么变化嗯？嗯，那最大的变化上来讲呢，就是 Ethereum 其实是能够让啊、呃、现在的这个行业里面很多的价值的。 不合理现象，然后重新的去梳理一下。嗯、那比如说像在这个比赛的环节，那其实有很多的比赛呢，其实是啊、呃、过去呢是由这个比赛的组织者来去组织，他来去许诺队员，我要给你发多少的奖金，然后呢我我我要给这个这个这个收入了多少之后，我我我我自己去分配的。嗯、那这个时候呢，赛事组织者他是一个中心组织。 那这个中心组织的话呢，它会非常容易发生一些问题。Uh huh. 那比如说啊、呃，我这个组织的不不是不是很很好，然后导致我自己是亏损的。Uh huh. 那这个时候的选手，们的薪资都会被拖欠。 啊，在在这个，不管是在中国呀，在韩国呀，在海外的很多地方都发生过这样的现象，所以我们是希望说通过 e s p o r t s Chain，那通过区块链的方式呢，让它有一个去中心化的赛事的发起的系统。那这个时候呢，大家都可以去通过啊，我们去啊，通过这个 e s p o r t s Chain 的代币 EST。 来去参加比赛，然后这个时候呢，这个呃所有的代币呢都会按照一个智能合约的方式来进行一个自动化的分配，那这个时候就会解决过去这个赛事组织者从中间扮演的一个非常核心的中心化的这么一个环节。 那在这个这个是在这个比赛的这个环节。那除了比赛的环节呢，比如说啊、呃，像这个电竞领域呢，它会涉及到很多的这种道具交易呀，然后这个我们呃这个怎么讲，这个、呃、对运动员之间的还有一些这样的交易。<laughs> 对,对。那这些交易呢，其实过去的时候呢，它都缺少一种彼此确认的这么一种互信的机制。那其实 e s p o r e u 呢就是来帮助大家来去解决这个问题，让所有的交易变得这更加容易，让大家。 呃、啊，取得这种互信的方式。那还有另外一点呢，嗯、就是说，那 Esports Chain 呢，还是就是利用了一个区块链很好的一个技术。那我们去定向的会开发出来一些叫我们叫做这个球星卡片。那其实就是基于这些啊、呃、选手的 IP，然后他们可以去发行一个这个数字化的卡片。那这个数字卡、哦、化的卡片呢，它因为是在区块链上面去运行的，因为它的不可逆的这种特性啊，嗯、因为它的这个这个去中呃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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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唯一性的这这样的。 一些啊、呃、特性，所以它会每一张卡片都是唯一的。嗯、那这个时候，我作为一个粉丝来去拥有了一张偶像的卡片，那可能是他的一个，比如说我达到了两千击杀这样的一个里程碑时候的一张卡片。那这张卡片呢，都是在整个的这个数字世界里面是唯一的，所以它这个时候就具有了一个收藏的价值。 那后续它这个卡片也可以具具有升值的价值啊，然后它也可以再去交易，所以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构成。所以我们是希望呢，就是说能够真正的在啊、呃、比赛的环节，然后呢大家交易的环节，以及帮助整个的头部的这个选手们去实现自己的 IP 化的这些环节，通过区块链的技术，通过我们 E Sports c h i n 的方式，来去重新的让价值被正向的梳理一下。嗯，好，嗯。 哦，八十年代人们很喜欢《魔兽世界》，而现在大家更喜欢哦《DOTA2》《英雄联盟》。对。哦，如此游戏领域也有趋势。嗯、哦，如如何应对这种玩家关注点的迁移？ 啊，呃、首先是这样的，就是呃，游戏之间的迁移呢，它其实很好的反映了一个就是年轻人在这种文化娱乐上的消费的一个习惯。所以呢，我们观察到，比如说在八零的八零后最开始喜欢的《魔兽世界》啊这样的游戏，到现在的这个《英雄联盟》、《d o t a Two 这样的呃项目，甚至现在还有更快的项目啊，像比如说吃鸡啊这类似的游戏。那其实我们发现一个特点，就是大家的喜好度呢，在发生的迁移的变化的程度会越来越快。 嗯,嗯,嗯啊，那越来越快呢，它其实是一个行业发展的趋势，这是一个必然的趋势。嗯嗯嗯所以呢，我们要去拥抱这种趋势，在这种趋势上，怎么更好的去服务每一个时代的这些用户？ 啊，那比如说，呃，其实我们 Esports Chain 核心去做的呢，是整个的电子竞技背后的这么一套工具化的体系。嗯、那无论是在 Dota two 的时代，还是英雄联盟的时代，还是现在吃鸡的时代，那它都可以通过这套工具呢，去实现在电子竞技世界里面的这么一个价值分配。嗯、所以呢，无论是说年轻人怎么样去啊、呃、迁移自己的这个游戏项目啊，我有一个怎么样的喜好度的变化，但是呢，他都会需要一些比赛的场景呀、啊，然后去追求这个明星的这么一个场景。 所以在这个过程中，一次包子签就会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哦、是吗、啊？对的。哦，有些里大部分的资产都是虚拟的，钟经理你怎么看像比特币、嗯、以太坊这种数字货币资产呢？嗯。 那像比特币和这个以太坊呢？它其实现在来讲呢，是整个全球大家都非常认可的一者一个这个这呃数数字货币嘛。它其实是数字世界里面的一种，呃，财产或者说我们叫它一种呃价值体系。那在这个价值体系，其实我们呃在电竞里面或者在游戏里面，大家是非常熟悉的，对吧？那我们有这个游戏的道具啊，或者我们去拥有了这个选手的一些线上的一些什么样的东西，所以呢，它其实。 之前一直都存在，但是一直都存在呢？我们一直在忽略一个问题，就比如说我在游戏的世界里面花了好长的时间获得到的经验呀、装备啊、各种各样的数据，但是这个数据本身呢，它很难形成一个物理世界，就是、我们现实世界的一个价值。那所以其实过去的时候，那这些价值是被被否定掉了，或者说它没有被重视起来。但是这个价值其实真真正正它是存在的。 只不过没有存在我们的物理的空间里面而已，它是在一个虚拟的空间存在的。所以呢，我我我本人来来讲是非常看好这个虚拟世界的这个呃数字价值体系的。它其实呃，我我个人会觉得它的价值甚至相当于人类去探索火星，因为我们其实已经发现了一个在我们身边的新的一个星球。哦。我们在这个物理的世界里有我们的经济体系，有我们的价值体系，但是在我们的虚拟世界里，其实这一切也都存在的。 所以其实我们马上就在这个区块链的技术的这个这个逻辑下，我们其实进入到了一个虚拟的空间。在这个虚拟的空间，它其实所有的价值，过去也是存在的，但是现在我们把它价值化，所以它是会让我我个人会觉得它会让整个的这个经济业的发展会有一个很突飞猛进的一个变化。哦，是吗？对对对对 <laughs> 好，那我们关于技术领域，请讲一讲，呃，在项目技术领域上 e t p o r chain 的优点是什么？ 啊，uh, 那是这样的。那 e s p o r t c h i n 的我们核心上来讲呢，是利用的这个区块链的去中心化，包括它的这个呃不可逆的一些特性嘛。那我们在这个技术的实践上来讲，呢，因为呃 e s p o r t c h i n 相对于来其他的项目来讲，我们会比较。 呃，更贴近于区块链这个阶段的项目落地，嗯，因为呃，区块链的技术它本身就是一个信息化的一个价值体系嘛，那所以比如说呃，现在有一些东西是不太好去去去我们所谓的叫上链的，那上链这个环节其实是属于说我在物理世界跟这个数字世界怎么样去做打通，但是这个问题呢在。 电子竞技这个领域，在我们 EasyBox Chain 这个领域是不存在的。对，对因为 EasyBox Chain 所有的呃数据也好啊，信息也好，嗯、它本身就是 online 的，它本身就是可以跟区块链有一个很好的结合的。嗯。那又因为，比如说我们现在采用的一些这个这个底层的框架技术，那我们是通过比如说最底层是它的整个的供链体系，那我们在供链体系之上呢，去构建了我们整个的这个服务端服务体系，嗯、后台也、嗯、就是我们在服务、呃、后台之上呢，去构建了我们的 DApp。App, 那所以呢，我们这个 DApps 呢，它 短期上来讲呢，我们是在以太坊上来去做的。那未来的话，它也可以在其他的公链上去跑它的应用。嗯、所以呢，我们核心上来讲，呢，就是希望通过区块链的方式，真真正正的让这个这个这个、这个、这个区块链的技术在电子竞技这个领域去落地，去真正的形成它的产品化，能够真真正正的让这群人感受到这个新的技术带来的这种革命性的改变，嗯、让这个这个领域的价值重新的回到一个正常的轨道上去发展。 嗯，这个是你选以太坊的基础的理由是吗、嗯？对的，对的，对的、嗯。因为以太坊这个阶段的话呢，它还是有更强的这个，这个这个社会的这个大家的认认可度。然后呢，每天呢它的这个呃用户数啊也都是最多的。然后呢，它的整个的平台的属性呢，目前来讲也是非常不错的。但虽然呢它的这个这个交易的效率上来讲，目前这个阶段是会有一些问题的。但是这个问题呢，我们其实也是可以通过我们现在的一些其他的技术方法来去解决掉的。所以相对。 来讲呢，目前来讲啊，以呃以太坊还是我们最好的一个选择啊，对对对是吗？啊、那 smart contract w i t h e p r t c h a i n 之间合约机制是怎么实现呢？ 呃，其实我们一直都会觉得说，智能合约其实是在区块链这个呃这个这个大的时代里面非常非常伟大的发明，嗯、啊是吗？非常非常伟大的发明。哦、为什么这么说呢？其实是呃，我个人会觉得说，智能合约它本身是一个重新去定义了人与人之间的一种啊、呃、交易方交易的一个契约形式。 契约形式。嗯、那我们之前，比如说，我们通过法律条文，我们要签署一个呃、啊、文件，然后我要由我的这个这个财务团队、呃律师团队来去跟你打交道，说啊，这个阶段你要你需要去做什么了，那个阶段需要做什么了。它其实这个约定的背后，其实都是人在去执行这些事情，所以有很强的不确定性，然后有很强的这个违约的风险。但是智能合约的好处呢，是在于说它可以重新去让这所有的交易的过程这些信息。 啊、呃，我们我们用这个这个这个智能合约把它去写死，它是不可逆的，大家谁都不没有办法去干预它，只能按照我们之前约定好的方式去执行它，<对>所以它其实给我们开启了一个。 呃，重新去理解人与人之间关系的一种啊<对>、呃、交易方式，嗯、所以我我会我们会觉得这是非常厉害的一件事情。那在 e s p o r t c h a i n 的整个的项目里面呢，啊、呃，智能合约的应用其实是非常广泛的。嗯、那在我们的整个这个赛事的系统里面，那运动员啊、呃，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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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呃、赛事组织者、啊，<laughs> 对，然后还有这个赛事的冠名者，那他们之间其实是要有一些交易的协议的。嗯、那这个协议如果按照我们之前的现实的这个物理世界的这个方式，大家口头去约定也好呀。 还是通过这个法律文本也好呀，其实很难去对他，呃、人性本质上去进行约束，因为他的、嗯。 这个这个怎么讲？呃，这个财产的价值的流通是从一个账号到另外一个账号的。但是智能合约的好处是，或者说我们赛在在以太坊链里面的这个合约的应用呢，是在于说我们让这些每一个交易的过程中的这些价值，它是被封死在这个智能合约里面的。<对>所以我们在在这个、呃、赛事系统啊，还有我们的这个、嗯、呃 IP 的这个这个系统里面，其实有大量的应用到智能合约的一个逻辑、啊。嗯，好。 还有怎么执行令牌交易？获得令牌方法是什么？啊、呃，是这样的，E Sports Chain 呢，我们这个也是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一个创造性的一个玩法了，就是因为我们会觉得说，E Sports Chain 嘛，它我们其实是想去打造的是一个全球的电竞生态。其实区块链的好处也是在于说，让世界变平了。 啊中国、韩国、美国，其实大家都是连到一起了。啊，对对。啊，在这个时候呢，那我们希望是打造一个全球化的网络，价值网络，全球化的一个价值网络。听说很好。所以在这个时候呢，我们是希望说能够让这个这个这个 e s p o r t Chain 能够在中间扮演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角色。那以外，只有 e s p o r t Chain 的特点是什么？啊，特点。e s p o r t Chain 的特点是什么？啊，我们的。 核核心特点是说，一个是呢，我们很能够。 啊，非常容易的去落地，然后差不多我们会在呃八月份左右的时候就会有第一个 d i p s 上线了，然后可以让用户来去使用了。嗯、那呃，这是它的一个很好的特点，因为它所有的信息都是 online 的。嗯、然后第二个事情呢，就是说，呃，目前以 sportchain，因为我们的核心上来讲呢，其实它都是围绕着在现有的一个技术的基础之上，我们怎么样去能够重新定义这件事情，哦、所以它有一个很好的这样的一个使用场景。 啊，然后呢，其他的环节上来讲呢，那一、e、次抛出 chain，因为。 啊、呃，我们这个团队在电竞领域啊、呃、做了好多年嘛，差不多三三年多了，三、嗯嗯、三年多。我们之前有做过一些这个电竞的社区啊，包括电竞的大数据啊，嗯、所以我们在 Esports Chain 的这个整个的价值链条的设计上是非常下功夫的。嗯、所以呢，Esports Chain 的整个的呃经济模型，或者说我们叫价价价值交易的这个模型是非常合理的。哦、所以在这个领域上来讲，相对来讲它也是一个它的非常大的一个特点。嗯,嗯。然后呃，刚才刚才其实有讲。 讲到我们怎么样去发放 token 嘛，对对对那发放 token 的一个核心逻辑是说，那 Exposion 是一个全球的链嘛，所以呢，嗯、我们是希望说，呃，如果大家能够给 Exposion 这个、呃、全球的这个链里面去贡献它的价值，嗯、那这个时候它应该获得 token 的回报。嗯哦 啊，这样一个逻辑，所以大概会分成两种方式去给大家发放 token。一种方式呢，叫做，因为电竞本身就是一个内容的产业，对,对，所以如果你在给这个电竞的这个产业去贡献你的内容，比如说我去拍了一个 TV，、嗯、我去做了一个直播，对、嗯，我去写了很多的这个呃游戏的攻略也好呀，分析也好呀，嗯、那这个时候你通过我们的系统，它会给你去核算一个数值，然后你会获得一些啊 token。 然后还有一种方式呢，是在于说，你如果能够去提高整个 Esports 的这个竞技水平，<对>那其实你也为电竞在做贡献，嗯，所以你也会获得一些这个价值的价值的回报。也就是说，你去在我们的这个平台上面去绑定你自己的个人数据，那这个时候呢，你根据你每天的这个数据的表现，根据我们的核心算法，也是可以获得到这个 Esports 的 Token 的，嗯，基本是这样一个逻辑。 <对>好，哦，以 Expert Chain 看，二零一八年区块链产业的前途是怎么样？啊、嗯呃，我们会觉得二零一八年核心的一个变化来讲呢，就是啊、呃，我们身边会出现一些真正落地的区块链技术了。 嗯，啊，我们真正的开始去使用到它了。那可能二零一七年它的一个最重要的发展是在于说，呃，全球开始认识到它的价值了。嗯，二零一八年这件事情，我相信很快就会出现在我们身边，有很多这样的应用了。哦、那当然，E Sports Chain 就是其中之一。哦、呃，当然了，<laughs> 是,的是的，是 <laughs> 应该的。<laughs> 还有像网易这种公司，游戏产业上已经很红火。嗯。而现在大家，呃，而现在发表了引进区块链的项目。 呃，这种消息对 E-Sport Chain 带来什么影响？啊、呃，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一个消息嘛，因为啊、嗯呃，不管是这个中国的这个公司也好，还是海外的公司也好，大家其实都在关注着这个区块链的发展。那所以这个时候其实是给整个的啊、呃、游戏行业也好，或者电竞行业也好，或者整个的这个互联网行业也好，嗯、是一个非常大的利好，因为大家都是希望通过一个更新的技术去解决之前互联网时代发展留下来的一些问题。嗯 啊，<noise> 那在在这个很多国家，其实大家都在讲这个互联网，其实就是一个 copy 的时代啊，对对，因为比如说我拍了一张图片，或者说啊，我制作了一个非常精美的一个海报，那这张海报分分,分钟就会。 失去它的版权效应，对对，因为这个版权其实是在呃这个互联网时代是没有一个很好的约束的。嗯，那其实在，在呃区块链的到来，它其实可以让这些事情都变得很好。所以我相信，这也是一些很啊、呃、像中国的一些公司也好呀，海外的公司也好，去做这件事情的一个原因和初衷。嗯、那对于 EOS r t Chain 来讲呢，那这样的一个趋势当然是能够让我们在这个洪流里面能够有一些更好的这个发展的空间，然后能也可以和大家进行一个更好的、更深度的合作、嗯、啊，基本上是这样。 嗯，好，最后 e s p o r t Chain 的目标是什么？呃、uh, e s p o r t Chain 的目标呢，其实就是像我们刚才讲到的一样嘛，就是我们要希望通过区块链的技术来去重新定义。 呃，全球电竞的价值的呃分配方式和分配体系，嗯、让电竞的整个的这个行业呢，能够呈现一个正向循环的一个流程，嗯啊，不是像这个在互联网时代，其实是让很多啊、呃、大家去蹭流量的呀，或者说这个、嗯、这个其实它没有产生很好的内容和价值，但是它获得了很高的回报，嗯，所以这个时候它会导致整个行业像一个。 呃，扭曲的方向去发展，对啊、呃，我们是希望说通过呃区块链的方式，能够让真正去做贡献、做价值的这群人获取到他们应得的价值，嗯，然后大家都朝着这个呃有价值的方向正向的去去去,去发展去努力，那这个时候整个的电竞行业它都会呈现一个更好的发展，嗯，因为从我们的角度来讲呢，我们会觉得说未来的五到十年是电竞行业一个非常好的时代。 我们会觉得电竞未来一定会成为全球的第一大竞技运动，对啊，因为它有很好的年轻人的基础，它能够呃让更多的人参与到竞技这个事情里面来，对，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呃，在这个阶段，因为电竞它还是属于一个呃现在快速的发展嘛，每年百分之二十到三十的一个发展速度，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们是非常希望说呃能够推出一些这个价值体系啊，这个类似我们以报以斯波特这样的方式来去让电竞行业的发展少一些弯路。 能够让它的发展一直是处于一个说围绕着正向价值生产这样的一种方式，那这样的话，这个整个的产业的发展呢，也会趋近一个更合理的状态啊，基本是这样。好，拜托向 u e e n i n t e r v i e w 观众说一句啊、呃，呃，很高兴能够在这里跟大家聊一聊关于 e t h e r e i n 的一些想法，或者说跟呃和加密货币啊，或者说这个虚拟货币的一些想法，也感谢大家支持和关注 e t h e r e i n 啊，希望我们。 자, 미래의 이스포츠 체인의 세계 에서와 다가요, 더 많은 교류와 분상. 것니다 감사합니다, 종님 네, 지금까지 이스포츠 e 체인의 패치자오 대표님과 함께 이야기 나눠봤습니다. 자, 코인 인터뷰가 준비한 내용은 여기까지입니다. 코인 인터뷰는 앞으로도 더욱 공정하고 또 유익한 코인 정보를 제공하기 위해 노력하겠습니다. 지금까지 시청해 주신 여러분 고맙습니다.